关注社区动态，欢迎收看《达若佛三分钟》。傍好，我是凯如。首先关注登山客失踪被寻获的消息。三名本地华裔男女昨天上午7点左右在哥打丁宜班底山开始登山，回程时却无法找到下山的路。消拯局搜救队伍根据失踪者使用手机 WhatsApp 应用程序所发出的定位进行搜索，终于在昨晚10点左右成功救出失踪的三人。这三名本地华裔年龄介于22至25岁，他们三人于昨晚10点在距离班底山第二个站点约300公尺处被发现，之后被搜救队带往第二个检查站，再交予警方处理。接下来关注一则丈夫寻找失踪妻儿的新闻。缅甸籍太太带着5岁女儿失踪，55岁的本地丈夫刘康才希望妻子原谅自己脾气坏，也恳求公众人士的协助，希望能尽快找回在8月20号突然失踪的两人。失踪的缅甸籍华人太太是32岁的郭玲满，能读也能说流利的华语。她与丈夫结婚7年，两人居住在雪州沙登十里肯邦安，但丈夫相信她目前仍在柔佛州，因此寻求马华地不老区会协助。丈夫刘康才说，妻子原本告诉他只是和朋友外出，会迟点回家，但迟迟不见妻儿回家，检查后才发现妻儿的重要文件、行李和现金等都被带走了。他也到处向妻子朋友打听妻子的行踪，但都音讯全无，因此于妻儿失踪24小时后向警方报案。刘康才坦言，本身属于 B40 群体，经常会因为经济方面的问题和妻子互相斗嘴，但双方都不曾动手。这也是妻子第一次失踪这么久，且带走所有重要文件。他希望妻子能尽快原谅他并回家。马华地不老区会协调员张姿玲表示，他可以扮演夫妻俩协调员的角色，因此呼吁郭玲满若想要沟通，可与他联系。最后来看明天的封面专题，古来多个地区树立起以地方名称为主的地标装置，夜间也呈现绚丽多彩的灯饰，给市容加分不少，也加强到访者对古来的地方印象。受访民众告诉本报记者，他们都对此乐见其成，但他们更希望这些地标装置能获得妥善维护，也希望当局更积极处理人民真正面对的民生课题。这些地标装置各具特色，其中包括以缤纷色彩标注地点的名称字形，以及纸飞机造型的艺术装置。而位于 JPO 路口交通圈以及联邦大道23里路段的地标装置，则显得较大型，也更具特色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更多社区动态，请继续留意《新州日报》《新州晚报》。